学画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画，一起玩水吧。夏天是一个玩水的季节，我们可以在水里游泳、打水仗，特别的开心。现在我们一起画一画吧。我们先画出一个调皮的男孩，大耳朵，短短的头发。我们用折线画出他的头发。他在水里玩得特别的开心，眼睛眯成了一条缝。他在肚子上套着一个大大的泳圈，他伸出手臂，正在和旁边的小朋友打招呼呢。在泳池里还漂浮着不同样式的泳圈，还有小鸭子的形状，特别的可爱。接着我们画出旁边的扶手，画出水波纹。在它的身后，我们可以用一些小爱心进行装饰。泳池的墙壁，我们用瓷砖把它画好，画成格子形状。现在我们给正在玩水的男孩涂上颜色吧，肉色的皮肤，黄色的衣服，棕色的头发，嘴巴我们用棕色涂好，红色的小舌头，救生圈我们可以涂成彩色，加上紫色、绿色。旁边的小黄鸭我们用黄色把它涂好，加上一些土黄色。绿色的泳圈加上黄绿色，我们用灰色把扶手涂好，我们用粉绿色涂出瓷砖，我们用深绿色画出边线。泳池的边上我们用蓝色、绿色，用黄色涂出墙面，小爱心我们用粉色涂出。接下来我们用蓝色涂出水池里的水，最后加上深蓝色。好了，一起游泳吧，我们就完成了。这是贝尔的世界，喜欢我就订阅关注我哟。